大家好，我刷视频啊，经常在我们视频下方看到评论，就是很多朋友问到一个共性的问题，我们对这个木头表面抹的那层东西是什么啊？是什么颜料啊？其实它不是颜料啊，也不是油漆，它是呢什么呢？它是蜂蜡，没错，它就是小蜜蜂的巢穴熬制而成，颜色偏黄，纯天然食品级原料。正好呢，我们给这个榫卯结构上蜡，我们就备一小块。我们一般日常的家庭吹风机啊，只要加热够好的话，把它催化就可以。如果说经常用的话，还是用专业一点的这个烤枪，它烤化。如果说天气太冷的话，它凝固的也特别快，所以说我们把它涂抹的要均匀一些。我们用风机啊，把它烤化，让它慢慢渗透到木头里，木头有一个吸收的过程。那在这个过程中呢，我们看到它的颜色改变了。很多朋友看到这个片段，以为是上了颜料或上了漆，其实不是，它是烤蜡的一个工艺过程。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，风机不要离得它太近，因为太近的话会烤焦或者烤糊，过热的话会改变木质的一个结构。所以说这个火候我们自己要掌握好，不要着急。这个时候我们把它晾干，最后晾干它会有一点黏黏的，我们用刀子把多余的蜡它刮掉。如果说是家居的话，或者说精美的工艺品，不要刮得太厉害，会伤到木头。差不多就行。然后用摇磨轮进行打磨。打磨完以后啊，它的光泽度和皮肤去触摸木头的这种质感是非常舒服。所以说，烤蜡的工艺啊相对繁琐，那它的成本也会很高。市场上流通的很多家居啊、办公桌椅啊，都是上漆工艺。所以说触摸起来它的质感和烤蜡是有很大区别的。烤蜡呢，就是对木头有很好的防潮、防霉、防裂、防腐，对木头有一个很好的保护作用。